好，大家好，欢迎收看，这里是由24C 为大家带来的鸟哥 Linux 私房菜的配套视频。今天呢，我们就来看一下第19章，认识和分析日志文件。当我们在计算机上做了很多的一些操作的时候，计算机它总是会把我们所做的这些操作全部记录起来，那么这些就叫做日志。日志呢，它是一个非常有用的一个东西。当我们的服务器或者是我们的系统或者是某一个服务出现了莫名其妙问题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去查看日志，查看出来到底是什么原因导致我们现在的系统或者是服务出现了问题，它可以有助于我们去排错。那第二个问题就是说，当产生法律纠纷的时候，日志它是有法律依据的。所以我们希望日志是能够保存一段时间，而不希望产生一点日志之后我们马上就把它清除。那么最好是把日志保留1个月以上。在 Linux 里面呢，日志它的一个管理是靠的是 syslog 这么一个 daemon syslog。好，假如说我们来重启看一下，我们对这个 syslog 来管理就是 syslog restart。 大家看一下，我是重启一下这个服务是吧？那我要想关闭就是 stop， 开启就是 start。syslog 这个 daemon 它所使用的配置文件是 etcm 的 syslog.conf， 这个是 syslog 它的一个配置文件，我们打开来看一下。好，大家来看，在这个配置文件里面一共是分成了2列，看到了没有？一共分成了2列。那么前面一列都是由2部分组成，当中是一个点。哪2部分呢？首先是事件，左边首先是事件，然后是点，然后跟的是一个级别，大家记住一下，首先是事件，然后是级别，好，每一个事件它都有内置的一个级别，大家记住一下，这些事件的级别它不是我们不要去管它，就是说当程序员在写出来这个程序的时候，他已经内置了一个级别。好，当这个事件发生的时候，如果说这个事件发生的级别超过了它后面所写的这个级别的话，它会把这个事情记录在后面的这个文件里面去，大家有没有听明白？也就是说，这个事情如果发生的时候，它所发生的级别如果说高于或者是等于它后面所写的这个级别，那么系统将会把这件事情记录到它后面所跟的这个文件里面去。对于这个事件，每个事件它都有一个级别，这个级别我们不用去改它。刚才说每个事件后面都有一个级别，我们系统当中它一共有8个级别。大家来看，其中最严重的一个级别就是它这个级别是最严重的，然后其次是越来越轻，看到了没有？这个级别最低级别是 info， 最高级别是 EMERG 这么一个级别。OK， 大家了解一下就可以了。下面我们来看这里面的格式。首先我们看第一行，这一行这里面大家看一下，首先这个事件它用星号来表示，就说明了任何事件发生的时候，是吧？不管什么事情发生，只要它的级别是 info， 刚才我已经给大家说过了，最低级别就是什么？就是 info。这也就是任何事件发生的时候，只要高于或者等于 info， 它都会记录到下面的 log message。这里面有一个星号表示任何的事件。好，这里面它同时写了好几个事件，用分号来隔开，看到了没有？用分号来隔开。首先是个 mail 这个事件，然后点 none， 即便用 none 的话，意思就是不记录，然后下面还有一个 outpry， 还有 none， 它的级别也是 none， 还有一个 cron， 它也是 none。那这句话里整体的意思就是，任何事情发生的时候，大家来看，任何事件发生了，它的级别只要高于或等于 info， 它都会去记录到下面的 log message 里面去。我刚才说任何事件，当然了要除去 mail、outpry 还有 cron， 要除去这几个事件。除了这 mail、outpry
还有 clear 这3个事件之外，其他任何事件发生的时候，级别只要高于 info， 它都会记录到 var 下面的 log message 这个文件里面去。所以说，一般性的日志文件都会记录到 var log message 这个文件里面去。为什么要把这3个给排除掉呢？因为下面要对它们单独来写。我们接着往下看。好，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里面有一个 output。当这个事情发生的时候，不管你是什么级别的，我都会记录到 var 下面的 log square 这个文件里面去，看到了没有？那么因为在第一行这行里面已经排除了 output， 所以说与验证方面有关系的东西都不会去记录到 message 这个文件里面去，而记录到 square 这里面来了。这点大家有没有看明白？后面这3个 mail 它的级别都是 none， 就说明所有的事情除了这3个事情都会记录这里面来。那除了这3个事情，他们分别去单单的去记录。好，下面还有一个 mail， 凡是发生与电子邮件相关的事情，不管你是什么级别的，它都会记录到 var 下面的 log mail log 这个文件里面去。好，你看下面还有 cron， 凡是与计划任务有关系的这个事件，不管你是哪个级别的，它都会记录到哪里面去 var 下面的 log cron， 它都会记录到这个文件里面去，看到了没有？都会记录到这个文件里面去。大家来看，当我们看 mail 这一行的时候，里面好像有一点不一样，就是它前面多了一个什么？多了一个减号。那减号的区别是什么？减号的作用是什么？意义就是 mail 它会产生大量的日志，我们也知道了，硬盘的速度它比内存的速度要慢得多。当 mail 产生大量日志的时候，它并不会把这些日志直接的写入到硬盘里面去，而是直接写入到内存里面去，先放在内存里面。当它在内存里面积攒到一定大小的时候，然后再统一的往硬盘里面写。好，加一个斜杠就是这个意思。先不往硬盘里面写，先放在内存里面。当内存里面达到一定大小的时候，再写入到硬盘，这就是这个斜杠的意思。好，下面我们看，好 ，emrg 这个 emrg 这个东西，大家看，星号不管什么事情发生的时候，当你的级别达到 emrg， 达到它这个级别的时候，当这个星号，不管什么事情发生，只要达到 emrg 这么一个级别的时候，它会把这个信息记录到任何地方，包括我们的终端，包括我们所有的日志文件里面去，任何地方。这个大家有没有看明白？看明白了没有？不管什么事情发生，只要它的级别达到这个级别了，我们刚才说了，这个级别它是最高的一个级别，对不对？它最高的一个级别。那么不管什么事情发生的时候，只要级别达到它的级别了，它会记录到任何地方，比如说我重启或者是关机。下面呢，我们来给大家做一个测试。在这里面我这样写 local 5事件，这里面 local 5，这里面是我自己定义的一个。好，然后它的级别呢，我写为一个 debug。大家记住一下 ，debug 它一般是用来做测试用的。OK， 然后我把它记录到什么地方去呢？ var 下面的 log 下面的 i， 我把它记录到这个文件里面去。好，看到了没有？当这个事情发生的时候，如果说级别达到了 debug， 它会记录到这个文件里面来。好，我们保存。因为这个文件，大家看一下 i， 我不知道这个 i 到底存在不存在，我们来看一下。好，大家来看，现在还不存在 i 这个文件。好，因为 syslog 它的配置文件改过了，我们要重启一下它的地方 service syslog restart。当重启完之后，大家看一下 log 里面它已经有了 i， 看到了没有？但是呢，这个文件里面的内容什么都没有。好，我现在模拟这件事情发生了。好 ，log 加上一个 p local 5点 debug。好，发送的信息为叉，这我随便写。
当这件事情发生了，而且它的级别达到了debug的时候，它会报错这个信息。我们来看一下，我回车。好，然后我们看它一下，大家来看，这里面就有了我们的信息。在日志文件里面，它是一行一条信息，一行一条信息。首先是时间，然后是地点，哪台主机，哪台机器，然后是用户，时间、地点、人物，然后记录它所需要的信息，时间、地点、人物，看到了没有？好，这个呢就是我们所要做的一个日志信息。大家来看，刚才我们已经看了，我们日志里面它存在了很多的小文件，看到了没有？比如说用的比较多的就是一个 message， 看到了没有？刚才我们在配置文件里面，实际上这里面也可以看出来，常用到的一些日志都是放在哪些里面的？普通的一些日志文件都是放在 WAR 里面的 log、message 里面的，对吧？那么一些验证关系、安全方面的一些信息，全部都是放在 WAR 里面的 log、script 这个文件里面的。那凡是与电子邮件相关的，我们都是放在 WAR 里面的 log、mail log 这个文件里面的，这个目录里面的，是吧？凡是与计划任务有关系的，都是放在 WAR 里面的 log、crawl 这里面的。这个大家自己去看一下就好了。OK， 这里面讲的就是我们的一个日志。但是呢，我刚才已经跟大家说了，日志它比较重要，而且是比较重要，很重要，是吧？但有的时候，当一个黑客他入侵了我的服务器，当他做了一些操作之后，他所要做的事情是什么？他要清空他的日志，把他的足迹全部给擦除掉。这个是一个作为一个黑客来说，他做完操作之后，他所要做的事情是吧？他要把自己所做的一些操作痕迹全部给擦掉。所以说，我们有必要保护好我们的日志。如果说黑客入侵完了之后，人家把他的自己的足迹去给擦除了，那么你还发现不了，有一个黑客过来了，已经是吧？那这个时候，我们如何来保持我们的日志文件呢？如何来保护我们的日志文件呢？那其中第一个是什么呢？第一个就是我们可以按照以前我们所讲过的 chhtr 这个命令，这个命令还记不记得？我来给大家举个例子好了，举个什么例子呢？比如说 WAR 下面的 log， 我们来到这个目录里面来。假如说我现在要保护 message 这个文件，好，我们来看一下 chhtr， 然后呢是 message， 我们看一下，大家来看，它现在 message 这个文件还没有设置任何的隐藏文件，看到了没有？还没有设置任何的隐藏文件。那么我可以这样写 htr 加上一个杠 i message， 大家来看，这个时候我就给 message 加了一个隐藏的文件，是吧？加了一个隐藏的权限 i。那加上 i 的意思是，对于 message 这个文件来说，它只能增加，不能减小，对不对？只能增加，不能减小。好，现在我来监控一下这个日志，把什么 log message tail f， 这个我们已经说过了，是吧？那好，大家来看，我 service network restart， 我重启一下我的网络。这里面还并没有显示，我们来看一下还有什么可以改变的 service syslog restart。大家来看，这里面现在是不是也就产生变化了？看到了没有？它这里面已经产生变化了。但如果说你想删除这里面信息的话，你会发现你删除不掉。为什么删除不了？是因为它已经有了一个 i 记录。我们之前说过了，当给一个文件加上一个 i 记录的话，那么这个文件是只能添加不能减小的，对不对？只能添加不能减小的。好，那么我再还原过来。好，这是第一种来保护我们日志的。那第二种是什么呢？第二种就是说，我们可以做一个中央日志服务器。什么是中央日志服务器呢？假如说大家看一下，这是我的普通的一台服务器，对吧？那么当这个机器上它产生日志的时候，它把日志文件保存在其他的机器上面，也就是说这个机器它专门用来保存日志的。假如说这里面有几十台或者几百台服务器，那么它们的产生的日志我全部保存在哪里面去？保存在专门的一台机器里面来。当黑客他入侵了我的这个服务器，他即使把你这个日志删除了，但是我的日志还是保存在这个中央日志服务器里面了。有没有听明白？我们把日志保存在这里面来。
好，在这里面我来举个例子，我现在所要做的一个实验就是说，当它产生日志的时候，就是当这个机器产生日志的时候，我希望把这个日志保存在这个机器里面来，对吧？保存在这个日志里面来。我们如何去做？首先第一步，你说你要把你的日志保存在这个机器上来，那人家就接受吗？对吧？大家记住一下，默认情况下面，这个机器系统默认情况下，系统它是不接收其他机器的日志的。默认情况下面，机器它是不接收其他机器日志的。那为了让它接收，我首先到这个机器上面来，然后呢，我来修改一下 sysconfig， 有一个 syslog， 大家看一下。首先我们要来编辑这个配置文件 ，etc 下面的 sysconfig 找到 syslog。刚才我说了，其他机器系统它默认是不接收其他机器的日志的，对不对？那我现在要是想让它接收其他机器的日志，我们要编辑这个配置文件 etc 下面 sysconfig syslog 这个文件，好，打开，然后找到这一行，看到了没有？我们只要加上一个选项，给它加上一个选项，杠什么选项呢？杠 R 选项，好，杠 R 选项它的作用就是它可以接收其他机器的远端机器的日志，看明白了没有？它就启用了可以接收远端机器的日志，在这里面我们给它加上一个 R 选项，然后我们再来编辑一下我们的日志文件 syslog.conf， 然后呢，凡是出现了什么？凡是出现了 local5.debug 的日志，全部记录到 Y 下面的那个 xxx 这个文件里面来。好 ，service syslog restart 重启一下服务。好，这里面已经有 xx 了，但它的内容现在是空的，看到了没有？内容现在是空的。现在呢，我已经把这个机器设置成了它可以接收远端的日志，那么在这个机器上，在一般的服务器上，我们该如何来设置呢？好 ，syslog， 然后我们这里面这样设置：凡是出现这样的事情的时候，一开始我们做的时候，大家来看，一开始我这样做的时候，凡是出现这样的事情的时候，都会记录到本地的某一个文件里面来，对吧？但是因为我现在做了中央日志服务器，那我希望当在这个机器上出现任何事件的时候，当出现这样的事件的时候，把它记录到中央日志服务器里面来。好，那么所以说在这里面我们写的就不再是一个具体的文件，我们应该写什么？我们直接来写上它的一个 IP 地址，格式这样写 @192.168.60. 我们来看一下中央日志服务器它的 IP 地址 60.251，看到了没有？也就是说，当在这台机器上出现了任何事件为 local5 级别高于或等于 debug 的，它都会把日志发送到 192.168.60.251 这台机器。又因为这台机器已经被我设置成了中央日志服务器，所以说它是能够记录这个日志的。好，我们来试一下 service syslog restart。 好，然后呢，我们再来模拟一下这个事情，因为你改了配置文件之后必须要重启一下服务，是吧？ log root log， 然后是 debug local 错了 local5 的 debug。 好，我写 zzz。 好，回车，不好意思，机器有点卡。Y 下面的 log， 大家来看，这里面没什么特殊的。我们来看它这里面的信息，查看从这里面大家来看，时间是什么时间？17:03，地点是 192.168.60.250， 也就是这台机器 60.250。
所有者人物是 root， 事件是 zzz， 大家看到了没有？这个就是我们所做的一个中央日志服务器。OK， 在这里面呢，我们已经讲了2个可以保护我们日志的方法。那第一个方法是什么呢？就是我们可以使用 attch_ittr 给它加上一个隐含权限杠 -id 权限，就是只能增加不能减小。第二个，我们可以做一个中央日志服务器。好，我们开始接着往下讲。一开始的时候，我们就给大家说过了，在 Linux 里面，它的日志是非常重要的，对吧？那么所以说，我们要经常要备份我们的日志，经常时候我们要备份我们的日志。如何来备份日志呢？如何来备份我们的日志？我们可以自己写脚本来实现，是吧？好，这台机器我暂时先不用了，我把它给关起来。如何来管理我们的日志呢？比如说，大家看一下，日志文件是不是非常的多？日志文件是吧？我们日志文件非常的多。假如说我要对 message 来进行管理，我希望呢，就是说 message 这个文件它保留3周的，有没有听明白我的意思？我刚才说了，一开始的时候我们日志是不是要保留至少要1个月，是吧？那么在这里面，我来给大家举个例子，说这个 message 这个日志。message 这个日志很重要，很重要。我们希望对这个日志保留3个月的日志，保留3个月的。那我们怎么来实现呢？我们可以写一个脚板，大家来看，我这样写一个脚板，*sh， 我来写一个脚本出来。好 ，cd 下面的 log。好，那我怎么写呢？我这样写，我是既然要保留3个星期的，是吧？保留3个星期的，那我该这样写 move message。是吧？然后2改成 messages 3。在写完这一句之前，我再想一句 remove 跟 rf message 3，然后是 move message 1然后 move message 1，然后呢，我还可以清空现有 message 里面的内容，是吧？然后怎么清空呢？第一步下面的那，大家看见了没有？你看我现在写这么一个脚本。那首先，我希望就是说，一周之后，他把这周里面的内容清空，看到了没有？1周之后，他把本来是 message 3的内容先删掉，然后本来是 message 2的变成 message 3。然后本来是 message 1的变成 message 2，然后本来是 message 的变成 message 1，然后再把原来现有 message 的内容清空掉。这个大家应该看得明白。我这里面做回滚，是吧？然后我只要做一个，我要写好这个脚本之后，然后我做一个计划任务，大家看一下，我只要做上一个计划任务，然后它每周执行一次，那么它就实现了我们回滚3次就做备份。我这样讲，大家有没有听明白？对吧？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脚本里面的内容，这都是写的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小脚板，它就可以实现了我们去做一个对我们日志的一个备份，对我们做日志的一个备份。大家能不能看得明白？好 ，OK。那么，因为我们的日志非常的多，而且我刚才写的这个日志的这个脚本呢，非常的简单，是吧？如果说你要是想实现更复杂的一些日志的话，那么我们这个肯定是实现不了的。那么我们要想自己写脚本的话，你必须得写一个更复杂的脚本才可以。那我如何来对我的日志来进行做备份呢？既然日志那么多，我要写脚本文件写得很复杂的话，那么我如何找什么工具能够实现我更好的备份工具呢？没关系，我们系统里面已经给我们自带了一个叫 logrouter 这么一个工具。logrouter 系统里面它已经给我们带了一个 logrouter 这个工具，非常的强大。我们来看一下，它的配置文件是在 logrouter.conf 这个配置文件里面的。打开看一下，看清楚是在哪个配置文件？这个配置文件里面 etc 下面的 logrouter.conf 这个配置文件里面。好，我们再打开一次。首先大家来看，
刚才我给大家举的例子就是要3周，我们的日志是不是要保留3周，对吧？我们的日志要保留3周。这个配置文件里面，大家看一下，就这个配置文件里面，首先看第一行，它就告诉我们，哎，你的日志要保留几周呢？你的日志要保留几周 ？week 单位是4周，看到了没有？是按周，单位是周。然后 rotate， 它这个东西是4。这句话的意思就是说4周要保留4次，要保留4个，保留4周的文件，保留4周的文件，看到了没有？然后这有个 correct 的意思就是说，当我把现在的 message 变成了 message 1之后 ，message 是不是就没有这个 message 了？那我们是否需要重新的创建一下这个文件呢？好 compress 的意思叫压缩，这里面是已经被注销掉了。这句话的意思就是说，当我把 message 变成 message 1，或者是其他的一些压缩文件，其他的一些备份文件，比如说 message 1啊、message 2、message 3等等，这些备份文件是否要进行压缩 compress？ 这里面是井号它就是不压缩。看明白了没有？这里面就说是rocket 4单位是什么？单位是由 week， 默认单位就是以周为单位，我们回滚是几周回滚一次？4周回滚一次，然后回滚完之后，我们是否要新创建一个文件？是 correct。那备份的那些文件是否要压缩 compress？ 这里面不压缩，因为注释掉了。大家记录一下，它这里面所设置的仅仅是一些默认设置，当下面和上面有冲突的时候，下面生效。比如说这里面是不是对某一个日志文件都分别来设置了？如果说下面和上面这些设置的时候冲突了，那下面的这些生效。如果说上面的这些选项，比如说 compress 或者是某一个选项没有设置的话，那它就使用这个默认值。好，这里面呢，它这个文件它包含了就是 logroot.conf 这个文件，它还包含了 etc 下面 logroot.d 这个文件里面的内容。实际上我们在上一章里面我们讲了 select.d 的时候已经说过了。OK， 下面我们来看具体的一个配置文件。下面有什么呢？比如说有万幸的 log w7mp 这个配置文件。那么我们如何来对这个配置文件来做管理呢？首先，它回滚的默认单位是什么？回滚的默认单位是 monthly， 是月，看到了没有？默认的是什么？默认是 weekly， 而我们这里面是月。当它是月的时候，它和默认值相冲突的时候，它生效。看明白了没有？它是月。然后有个 min size 的意思就是说最小大小，也就是说当这个文件它的大小超过1兆了，它也开始做回滚。当这个文件的大小超过1兆了，它也做回滚。好，回滚完之后，我刚才举的例子 w7mp 它是不是变成了 w7mp.1 mp.2 mp.3 这么一个文件是吧？那既然 w7mp 变成了 w7mp.1， 那 w7mp 这个文件就不存在了。所以说我们要重新创建一个 correct， 重新的这个文件。大家看一下，这个文件它是不是变成了 w7mp 是吧 mp.1， 就说这个文件被重命名为这个文件了。而这个 w7mp 这个文件是不是就不存在了？不存在的话，所以说我们就要创建一个这个文件出来 correct， 使用 correct 可以创建一个文件。创建出来这个文件的权限是谁？是664。创建文件是664，它的所有者是谁？所有者是 root， 看到了没有？所有者为 root， 重新创建一个这个文件。这句话的意思就是说，1个月回滚一次，即使没到1个月，但是如果说它的大小已经达到了1兆的话，它也要回滚一次，它也要做回滚。那回滚完了之后，它的日志是不是就没有了？它这个 w7mp 这个文件是不是被重名了就没有了是吧？那么这个时候，系统要重新创建一个这个文件，然后呢，给它创建的权限是664，所有者是 root， 然后 w7mp 创建出来这个重新创建一个这个文件。那么这个日志我们要回滚一次，只回滚一次，是保留 w7mp 是吧？
WTMP 点1，这个星期这个月是 WTMP 点1，那下个星期原本的 WTMP 就变成了 WTMP 点1，而现在的 WTMP 点1就删掉了。OK， 那么下面我们来看一下，刚才说了这个文件它实际上包含了这个文件就是包含了这个目录里面的内容，对吧？它也包含了这个目录里面的内容。我们来看一下 etc 下面的 logroot 的 d 下面的，我们看里面的东西，我们找到一个 sysconfig 来看，大家来看这个文件里面，这个文件 syslog 的 d logroot 的 d 下面的 syslog， 它规定了 var 下面的 log message 这个文件，还有 script， 还有 main-log， 还有 spur-log， 还有这些 log， 它们到底是怎么来做备份的？它们的备份机制。好，它们的备份机制是什么呢？大家来看一下。首先你会发现这里面有点不同，什么不同呢？就是说，它首先有一个 shell scripts， 然后有一个 post scripts， 然后我们去写一些脚板，看到了没有？我们写一些脚板，然后是 end scripts， 这个时候是这么一个过程。它首先是开始写脚板，然后呢，这是备份之后写脚板，看到了没有？这是备份之后写脚板，这个是结束，这个脚本结束，这个 shell scripts 这是脚本的开始。我这样说大家肯定是没有听明白，没关系。好，我来给大家举个例子，举个什么例子呢？刚才说了，为了保护 message 这个文件，我们可以给它加上一个什么 change htr， 加上一个 i， 是吧？我们是不是可以给它加这个选项，加上一个隐藏的选项？看到了没有？我们可以给它加上一个隐藏的选项。当我们给它加上一个隐藏选项的时候，这个 message 文件里面的内容只能增加，不能减小，对吧？但是如果说我做回滚的时候，大家来看，我做回滚的时候 ，message， 我给它 message 什么呢 ？message 1，你来看，我现在要把它做回滚，你看到了没有？我现在要对它做回滚，但是你发现什么？做回滚的时候是不是就是直接从明过去的，是吧？那么你看我来给它做回滚的时候，就发现，哎，我现在是没权限去做，为什么？因为它有了一个 I 权限，我现在是不是没法做这件事情？是不是没法做这个事情？对吧？那我现在怎么做？我现在我手工使用 move 命令我都没法做的话，那我使用 logroot 去做肯定也是没法做的，听明白了没有？我现在使用 move， 我自己用 root 用户都没法做的话，那系统使用 logroot 它自己肯定也是没法做的。那我该如何来做呢？我该如何来做？我们这样做，我来改一下。好，这里面是几行？大家来看，这里面假如说这里面一共有1行、2行、3行、4行、5行，是吧？好，我不复制了，我自己手工的写就好了。好，写 shell 的 scripts， 这个是我们开始写脚本的开始，这个是我们写脚本的开头，是一个标记，这是脚本的开始。然后下面呢，我们写这个脚本，我们先把这个格式写好了。脚本的结束是以什么来结束的？脚本结束是以 end script 结束，是吧？大家来看一下啊，这个是一块，看到了没有？这是一块，这个是一块，那这个它也是一块，这两个应该也是一块，听明白了没有？这个大家看一下 post root 它是回滚好之后的脚本，回滚好之后的脚本。那么我看，如果说回滚之前我就要做一个脚本，我如何来做？你看我这样写 prior root， 这是代表是什么？代表我在回滚之前我就开始做这脚本。我先这样做 htr 减去 x 是吧？减去 i， 挖下面的 log message gs。大家来看，在回滚之前，这个是做回滚之后运行的脚本，看到了没有？这个是做回滚之后运行脚本，这个是回滚之前运行的脚本。一开始的时候，一开始是不是没有这一块？看到了没有？一开始没有我现在写的这一块。那系统的意思就是，好，正常你开始正常做回滚。那么我们刚才在 logroot 的 conf 里面，上面已经设置了一些默认值，那它正常做回滚。
当把回滚做好之后，它一开始就直接可以做回滚，是吧？它没有其他什么特别的设置，就可以直接去做回滚。当回滚做好之后，系统再会执行这几个命令。当做好回滚，什么叫回滚？我刚才说的就是 move 1，就是 message 1变成了 message 2，message 就变成了 message 1，这个就叫做回滚，有没有听明白？这里面真的没有写这一块的时候，大家看一下，当我没有写这一块的时候，这块没写的时候，系统它首先直接回滚，回滚完了之后，它再去执行这些命令。那么我现在可以先写这些命令，大家看一下，在回滚之前，我这里面 promote 这个命令，它就是在回滚之前做的一个命令。我首先把-i 给它去掉，大家看到了没有？我首先可以把-i 给它去掉，大家有没有看到？然后开始回滚。回滚完了之后，系统它会执行 post route， 是吧 ？post route 就是回滚之后的交办，回滚之后的交办。OK， 那你告诉我回滚是什么？回滚在什么地方执行的？你别管回滚是什么执行的，反正就是说，如果说系统看到了有个 pro route， 它首先会执行 pro route 后面的交办，看到了没有？它会把 pro route 里面所有的交办全部执行完了，然后它会去执行回滚。执行完回滚之后，然后他再去找是否有 post route 这么一个东西，如果有的话，他会再去执行这些命令，听明白了没有？你别管，他是不是有那个如果 route 在这个回滚到哪里有执行的，你别管，反正就是说他要看到 pro route 的话，他首先会执行它，执行完了之后，把这里面所有的命令执行完了之后，他就开始去执行回滚，执行回滚完之后，他再看有没有 post route， 有的话再去执行。然后为了系统的安全性，大家来看，我是不是可以再给它加上一个命令？大家看一下 /attr， 我再加上一个 i， 下面的 log 下面的 message， 看到了没有？首先是在回滚之前的时候，先执行这个命令，先把它的 i 给去掉，然后开始执行回滚。然后直接执行回滚，执行回滚完之后，他一看，有 post 这个命令，然后他会执行下面这些命令。在执行下面命令的时候，我们在这里面是不是又给它加上一个-i 这个选项了，是吧？又给它加上-i 选项了。好，我们来试一下。log route 现在虽然是没有到日期的话，我们可以手工的去强制去执行一次，log route-f。加上一个-v 的话 ，f 的意思叫强制，-v 的意思就是显示它执行的过程。然后写什么呢 ？etcm 的 log route 点 conf， 大家来看，这里面没有被允许，我们再来看一下，我们看看是我们刚才写的哪里有问题。etcm 的 log route d 下面 syslog， shell 的 scripts。这里面我们拼错了这里面它多了一个 u ROTATE 是吧？我们再重新执行一次。好，现在执行没问题。下面的 log message， 大家你来看，现在 message 是不是 message？ 你看 message 是不是变成了 message 1？看到了没有？那我再来执行一次，你看 message 就变成了 message 2，看到了没有 ？ls-htr， 然后是 message， 我们来看一下，你看它现在为什么可以更改？那就是因为我们在执行之前，大家看一下，在执行回滚之前，它首先有一个 pro route， 看到了没有 ？pro route 它首先在回滚之前，它首先就把你的这个 i 给去掉了。它执行完了 pro route 之后，然后它会执行回滚，执行完了回滚之后，它再去查看 post route 这个东西，看到了没有？然后在这里面我们又给它加上了一个-i 选项，记住一下，这里面写块的时候，这是一块，看到了没有？这是一块，然后在 pro route 或者是 post route 这一块开始写交板，开始写命令就可以了。我这样写，我不晓得大家有没有看明白，然后大家仔细的去回顾一下，好好想一下。这个呢就是我们来讲的一个 log route， 这个是我们所讲的。当然了，如果说你认为它写的不太好的话，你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自己去定义，
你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去定义。那比如说，你看我为了安全，这个字定义加上减去一个杠 i， 还加上一个杠 i， 这就是我自己定义的，对不对？那你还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去更改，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去更改。好，刚才我们所讲的一个命令叫 logroot 这个命令，大家看一下，我们所讲的这个命令叫 logroot。logroot 它的作用主要是对我们来说，主要是来对日志进行做备份，听明白了没有？它的主要作用是对日志来进行做备份，主要的事情是对日志来进行做备份。但是当出现问题的时候，我们还是要对这些日志来进行分析，有没有听明白 ？logroot 它只是对什么？只是对我们的日志来做备份用的，看明白了没有？当事情发生的时候，我们还是要查看这些日志，我们还是要对这些日志来分析。那你这样说，我看 message， 大家看一下呀 ，message 内容比较少，因为已经备份过了，现在内容是不是非常少，是吧？那么你看一下，看 message 点2好了，你来看这里面的内容非常的多，是吧？那这里面的日志非常的多，我怎么样把这里面的日志都看呢？我怎么样在这些日志里面去挑出来我所关注的信息呢？我有没有什么工具来分析日志呢？有什么工具可以帮助我分析呢？刚才说的 logroot 它只是用来帮助我们做备份，是吧？只是用来帮我们备份我们的日志，它的作用仅仅是用来备份我们的日志。当我们系统出现问题了，我们要查看日志的时候，怎么样来帮我们分析这些日志呢？我们系统里面它实际上帮我们提供了一个很好的一个工具，就是帮我们提供了分析日志的一个好工具，叫 logwatch。默认情况下面 logwatch 它并没有安装，我们看有没有安装 YAMList 的 logwatch。好，这里面告诉我们已经安装过了 install log 已经安装过了，是吧？好，那安装过的话，它的配置文件是 logwatch conf。大家没有必要去记，你只要 type 就可以了。然后是 logwatch， 大家看一下这个配置文件就是 logwatch 的主配置文件，看到了没有？这个配置文件就是 logwatch 的主配置文件。好，我们打开看一下他告诉我这里面是空的，发现了没有？他说这个日志是空的，他说如果说没有做任何设置的话呢，那么他将使用这个文件里面的默认值，大家看到了没有？它将使用这个文件里面的默认值。好，我们现在把这个文件给它复制下来，然后再打开它。这个文件里面它设置的就是 logwatch 它的一个默认值。我们下面来看一下。好，下面有一个 log directory 叫目录，日志目录。它查看的目录分析日志的目录是哪个它分析日志是哪个目录里面的日志呢？是这个目录里面的日志。临时文件放在什么地方？临时文件放在这里面的，看到了没有？当产生日志的时候，发送给谁？当日志形成的时候，我要生成一个电子邮件，发送给谁？发送给 root， 看到了没有？是以谁的名义来发送的 ？logwatch， 看到了没有？以 logwatch 的名义来发送。然后下面还有很多的一些值，大家自己去看一下就好了。下面有很多的一些值，大家自己再去看一下。我们这里面就不再去详细的去说了，这里面就不再去详细的去说了啊。然后大家看一下，我来实现一下，我来做一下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看这里面 mail root 有没有信 ？root 现在有一封信，我把它删掉。你看 root 现在是不是没有信？我敲一遍 logwatch， 敲一下 logwatch， 它马上会生成一个邮件，大家看一下是不是生成了一个邮件？然后写的1，我敲一个1，回车。你来看，首先是 logwatch 产生了一个日志文件，谁发送的 ？from logwatch @3w.rtcc， 然后发送给谁的？发送给 root。我们在 logroot 的 conf 里面是不是有一个 mail to 发送给谁的，是吧？然后你看它这里面就有我们系统的一些信息，产生了一些信息，可以直接让我们来看，有 logwatch， 你看它的信息，下面有一个 disk space， 你看这里面包含了我们的什么信息？这里面有我们的这个什么信息？大家看一下，这个是磁盘信息，看到了没有？
好，那我再来看一下，你看我远程连接一下，我们远程连接一下。这里面远程连接的意思就是形成一个事件，之所以远程连接，就是为了形成一个事件。然后呢，我再切换到其他控制台，我们形成几个事件出来。我用 Tom 登录，好，输入到 root。好，大家来看一下，我现在已经做了一大堆事情了，是吧？现在已经做了一大堆事情，然后我们再来生成一下没有日 logwatch。没有，大家看一下，这里面这里面显示的日志还是不是很多，它给我们显示的日志不是很多啊。但是呢，大家看一下，这里面它已经告诉我们它所产生的一些日志信息了。也就是说，我们可以通过什么呢？我们可以通过 logwatch 来对我们的日志来进行分析，可以对我们的日志来进行分析。好，那么这里面讲的就是我们的日志如何来分析我们的日志，以及呢如何来备份我们的日志。那好，我们这一章就到此就结束了。如果说大家听了有什么疑问的话，可以到我们网站上去留言，或者是加入到我们 QQ 群里面，大家一起来探讨一下。那好，我们这一章就结束了。好，谢谢大家。